大家好，我是阿里木，早起已经成为了习惯。每天早上起来的第一件事就是给家里的媳妇儿说早安。老婆早安，你醒了吗 ？Hello， 我起床了。那么早啊？早吗？再不起床就迟到了。吃早饭了吗？还没呢，一会儿就要去吃。啊，时间不早了，我要走了。拜拜拜拜。好了，我衣服也换好了，现在去健身去。我一般早晨会在健身房锻炼半个小时，这样会让我更加清醒一些，也能有一个健康的身体。我是这么想的，作为一个安全员，连自己都做不到自律，怎么还能够严格要求别人？我在我们工厂工作已经4年多了，现在一个月能拿1万多块钱，福利也挺好。上了班之后买的，其实上下班很近，用不着开车，主要是回家来钱方便。啊，我每天的工作内容其实很简单，第一个就是检查现场的隐患。第二个呢是检查员工的着装及工作过程中的违章违纪情况。下次干这样的活，得找个人给你看，给你扶着，好吧？安全第一。第三个呢，检查监督现场的施工作业。第四个就是员工的各类安全培训。想一想，我们工作的环境都有哪些危害？主要危害是什么？再来去我们的防护。今天一天的工作也接近尾声了，其实我们这样挺充实、幸福的。